Hello，大家好，我是你们的钢琴老师，国际钢琴演奏家田嘉欣。时间真的过得好快呀，今天已经是我们欣然学琴的最后一期的内容了。首先，嘉欣老师要在这里要特别感谢大家一路的陪伴，那么也真心希望在这之前的所有课程当中，能够真正帮助大家解决在学琴过程当中遇到的一些问题，和家长朋友们在陪伴孩子们学琴当中所遇到的一些困惑。今天的欣然学琴的课程呢，嘉欣老师希望能够针对之前我们所有的内容，好好的帮大家梳理一下，回顾一下我们之前的知识点。首先，在课程的一开始，我们讲解了许多与基本功有关的内容，比如说如何放松啊，如何解决折纸啊，以及如何提高手指的双手的独立性。这些问题不仅仅是我们在学琴初期最容易遇到的问题，也是我们在正式开始学琴或者是在学习过程当中所需要不断的钻研、体会和不断提升的。大家一定要认真的去琢磨这些最基本的问题的实际意义和操作的方法。比如说放松的问题啊，嘉欣老师曾经说过，用揉面的方法去体会放松，最形象的，而且也是带有这种画面感的啊，葛优瘫。这些体验式的练习和生动的模仿，有利于大家真正找到放松的感觉。大家千万不要太腼腆，要勇于去模仿，大胆的尝试，不要怕失败或者是找不到这个 feel。找不到感觉没有关系啊，一定要坚持的练习。说到练习，我们为大家介绍了一个十分简单又非常实用的练习方法，就是神奇的五指练习。它能够帮助我们解决很多基本功的练习上存在的难点和盲点，能够帮助我们在放松、高抬指、颠手腕，还有手指的独立性等等这些方面呢，进行一些改进和提高。所以说，这个五指练习大家一定要坚持每天。天都练啊，并且一定要按照嘉欣老师传授大家的方法，高效的、正确的去练习。通过时间的积累，你的演奏的基本功一定会有一个质的飞跃的。除了五指练习以外呢，另一个非常重要的练习方法就是多变式的练习法，四快四慢，不同浮点，同时呢分次数的演奏，这些也为大家解决了各种在基本功和演奏时存在的难点和问题。我们还和大家分享了快慢结合、临整结合、分整结合、看背结合等等这些解决不同技术难点的练习法。这些练习法帮助我们解决如何快速的演奏、如何高效的练习和背谱的一些非常有效而且能够立竿见影的练习方法。嘉欣老师希望大家能够认真的、仔细的反复去观看以上的这些内容啊。因为在这里，嘉欣老师还要和大家强调的是，钢琴演奏呈现的应该说是一门艺术。它虽然是艺术门类，但是有许多的基本功的练习，其实是和我们的体育运动有十分相像的地方的。当老师把技术要领和技术难点都分析给你们之后呢，接下来就是要靠你们自己认真、坚持不懈的努力的练习。在这个层面上啊，我们是没有捷径可以走的。对于每一位成功的钢琴演奏家来说，背后都是有无数个孤独练琴的身影存在着，而且我们大家都会有不可避免地讨论到练琴到底是枯燥还是快乐这样的问题。嘉欣老师告诉你，钢琴能够带给你的是快乐，远远要比你想象的多得多。你之所以感觉不到快乐呢，是你还没有突破钢琴演奏的这个瓶颈。这个瓶颈可以是基本功的练习，还可以是你自己本身对钢琴演奏的认识问题。它们很有可能极大地限制了你内心那个充满艺术表现欲的灵魂和天赋。正是因为这样，嘉欣老师才想要推出这特别的欣然学琴的课程，希望大家能够打开枷锁，真正的爱上钢琴演奏这门艺术。实际上，基本功强调的是对症下药。它所谓无论我们想用神奇的五指练习，还是我们想用这个看背结合，还是分整结合等等等等，这些不同的方法要取决于你的基本功最薄弱的环节在哪里，要根据你自己最薄弱的环节，我们要对症下药，然后呢，我们去用这些特殊的训练的方法帮助你提高你的基本功。第二，我们说到的是音乐的处理。
音乐的处理最重要的就是我们要先把谱面上所有的标记要先都表现出来，先要做到位，但这个还远远不够。我们要在这个基础之上呢，我们要明白作曲家他为什么要这么创作。只有我们是这种主动的去练习，主动的去明白他的意图之后呢，我们演奏出来的音乐才具有感染力，才能够把你的音乐真正和观众的这个心灵能够衔接到一起，能够触碰到他们内心深处的那个点。最后我们要说的是登台演奏。登台演奏它是非常重要的一个环节，重要在哪里？就是我们要力图于把所有之前我们演奏的这种状态要在舞台上释放出来，同时呢是对我们之前练习的一个巩固，更多的也是希望能够在舞台上我们去发现一些新的问题，力求我们每多演一场就多增加一份自信，能够力求于我们在演奏上有一个质的变化，希望越演越好，而且更多的是增加自己的这份自信心。所以说基本功还有我们音乐的处理和登台演奏这三方面缺一不可，而且这中间一定是有密切的关系的。最后呢，嘉欣老师想送给大家一首非常熟悉的曲子，肖邦的幻想即兴曲，希望大家能够喜欢。而且这首曲子我相信也是很多小朋友一直想要演奏的一首乐曲。可以快乐啊！你们真正知道为什么要让孩子学钢琴吗？钢琴这个东西是一门艺术，它表达的是一种情感，它能够带给我们这种情绪的变化也好，还有说带给我们最触碰人心的这种触动感，我觉得这是音乐最神奇的地方。钢琴实际上它就像一个多变的小精灵一样，我们要展开无限的这个想象空间，用钢琴去代表一个歌唱家，用我们的双手把最美好的音乐表现出来。嘉欣老师告诉你，钢琴能够带给你的是快乐，远远要比你想象的多得多。中国差不多有上千万的学钢琴的孩子们，那就意味着有几千万的学琴的家长。孩子到底想不想练琴，或者喜不喜欢音乐，您并不知道。你们在这个当中有没有感受到，其实你们也存在着很多理念上的误区。这孩子更多的愿意听到的是认可，听到的是鼓励的话。之所以要做新人学琴，我们的初衷也是希望在亲子共同学习，共同去感受音乐的过程当中，拉近你们之间的距离，让你们真正感受到欣然学琴的魅力。Thank you.
说实话，真的很不舍和大家说再见。嘉欣老师也希望能够通过这么多期的学习，你们的聆听和学习能够真正感受到学习钢琴的这个快乐，也希望我们的家长朋友能够在观看欣然学琴之后呢，更加懂得如何去陪伴孩子练琴，和孩子们一起真正做到欣然学琴。最后用这样一首作品献给大家，也希望带给大家更多的正能量和快乐。这就是田嘉欣带给你的欣然学琴。